Hello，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2024年10月12号，欢迎大家回到《现实人生》，回到现实世界。节目开始之前呢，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各位啊，马来西亚真的是一个神奇的国家啊！跟你讲啊，你看了啊，之前的首相啊，叫你们都做点点滴路嘛啊，什么都不用做啊，啊，什么都不用做就有钱啊，啊，做白蛋族啊，也给人骂。然后呢，现在的首相啊。太过勤劳了，勤劳到太夸张了啊！安华太勤劳了，又给人家骂，而且被人家骂到更厉害呀、啊！这样勤劳也给人家骂，叫人家嘟嘟跟点底卢骂，又给人家骂。马来西亚真的是一个神奇的国家啊！是不是？你看这个安华，哇，跟你讲了，佩服佩服啊！等下就跟大家讲了，安华这几天啊，这两三天啊，到底见了多少个国家的领袖啊？地球上都没有这样勤劳的那个国家领导人啊，不是讲马来西亚都没有这样勤劳啊！我在地球上好像都没有看过，人类历史上好像都没有看过啊！跟你讲了，不是讲夸张了，那你们看到都佩服啊！其实马来西亚呢，自从纳吉下台之后呢，就没有出过一个什么好的首相，知道吗？这么多年，知道吗？你看纳吉下台呢，就换那个93岁嘛，那时候93岁，94岁是不是？啊，他一上台呀，你看他什么东西他做不到的啊，什么东西都是 U turn 的，内政方面 U turn 啊，只有白鞋换黑鞋成功不了。他最伟大的事情就是把白鞋换黑鞋罢了，他其他通通都是失败的。然后呢，外交呢一团糟啊，就马上飞去那个北京中南海叫习近平出来见我，然后拍桌子跟习近平骂街啊。cancel 掉习近平很多那个中国跟马来西亚合作的计划啊，习近平人生第一次给人家骂到这样惨了啊，搞坏马来西亚跟中国的关系吗？然后又跟印度吵架咯啊，你们都知道他是印度人，他当然跟印度吵架吗？然后又跟巴基斯坦吵架咯啊，印度也吵，巴基斯坦也吵，然后啊，朝鲜啊，全世界没有几个人敢得罪朝鲜啊，直接跟朝鲜吵架啊。啊，马来西亚是唯一呢可以去朝鲜免签的，我们的 passport 拿去朝鲜是不用申请签证的，然后就没有了咯，啊，就跟朝鲜大吵大闹咯，跟那个金正恩吵架咯，现在没有了，啊，你看，啊，现在马来西亚本来是朝鲜唯一的好朋友嘛，那，啊，又给他搞坏去，然后又得罪美国，得罪那里啊，中国、澳洲什么都得罪了，得罪到干干净净啊，泰国、新加坡通通得罪了。是不是哇？这个93岁跟94岁，现在99岁呢，彻底摧毁马来西亚。然后后来呢，他的下一任呢，丁丁上来更惨了，是不是啊？整天叫他嘟嘟点点底卢骂啊，是不是？然后叫人家啊，这个不可以做，那个不可以做，这个不可以开，那个不可以开。然后呢，就轮到叫人家打针喽啊！不打针是不是？不打针不可以坐下来吃东西喽啊！不打针不可以走进电梯里面。哎，这个是真的啊。他整座 shopping mall 你没有打针不可以进去的啊！不打针不可以进什么啊？政府部门啊，变成这种的，这种叫纳粹主义吗？啊，不打针就不可以，这种叫纳粹，你知道吗？啊，那违反人类嘛，是不是？啊，然后呢，丁丁下台之后呢，下一个上来啊，那个叫邓家高丽，整天睡不醒，睡不醒啊，没有啦啊，叫你讲马来文啊，好好讲马来文啊，是不是？哎呀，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首相呢，全部你们看，马来西亚首相正常不正常啊？怎么来来去去都是这些不正常的人做首相的啊？这些思想古怪整天就种族，整天宗教不然就那种很古怪的那种思想。所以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分家这么久了，马来西亚呢，你看搞到这么久了新加坡已经去到世界第一、世界第二强了就是因为呢，都是出这种古古怪怪的首相吗？那么刚才讲说纳吉下台之后呢，就没有几个好东西。那么纳吉本身呢，纳吉很好吗？很会做，纳吉很会做，做来做去全部给他老婆买阿玛斯，一句话就讲完，这个就够了，其他也不用讲太多了，是不是？是他很会做生意，很会招商，很会找经济，还会找马云啊，还会把马云带来马来西亚，跟马云巴德巴德，跟马云一起自拍，两个在那边巴德巴德。但是呢，全部给他老婆买阿玛斯有什么用？是不是？纳吉之前的那时候老马年轻的时候很会做生意做给谁？
做给他的朋党吗？全部自己人吗？啊，每一间公司 TMB 波动马航通通放自己人进去啊，然后建机场啊、F1 啊、Cyber Jaya 啊，全部自己人，全部自己的什么稻米局啊，全部自己的人吗？啊，全部都是他自己的人吗？啊，他自己的人赚的吗？是不是不然他儿子的什么了？啊，全部他自己人吗？所以马来西亚的问题就是没有出一个正常一点的首相，知道吗？啊，到了1980年之后呢，啊，好像都是不正常的，都是有问题，都是有严重问题啊！你要讲他们的瑕疵呢，真的是一大堆啊！啊，直到呢，2022年11月19号啊，19号还没有产生首相呢，啊，还要过几天，是不是？啊，才出现了一个呢，相对是最正常的首相啊，虽然他有很多地方还是值得批评的。他还是啊，你要讲他不完美，他还是有很多不完美的地方。但是他比起之前的前任呢，哎呦，好很多了，拜托了，正常了啊！马来西亚等来等去呢，总算等到一个正常的首相，知道吗？啊，这个就是11月19号呢，大家投的那一张票啊，换来的这个首相安华啊，安华，记得他是没有拿薪水的啊。没有拿薪水呢，却是呢马来西亚历史上呢最勤劳的首相，可以讲呢这40年来呢。啊，这些所有首相做的功劳呢，都不如安华这几天呐、啊，一两天里面做到的那个成绩啊，跟你讲了、啊，来啊，我们来看一下新闻吧。啊，安华去那个寮国啊，就是老挝啊，啊，开那个东盟峰会嘛，是40届东盟峰会啊，那里知道他在马拉松啊，我们那天跑马拉松，安华也在马拉松啊，你看他一口气健了多少啊？啊，美国就是布林肯咯。啊，见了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咯、哦，啊，所以你看，啊，上次见习近平，阿贡见习近平，那、啊、安华见布林肯，所以你看马来西亚呢，两边都能好吗？是不是？啊，所以未来那个美中贸易战呢，美中的冲突呢，马来西亚呢会成为前线国啊，以后那个美国跟中国的贸易战呢，马来西亚就是前线国，是不是？啊，然后也见了这个加拿大的这个总理啊，特鲁多。啊，然后欧盟领袖卢森堡啊，世界最有钱的国家卢森堡啊，这个是一个很奇怪的，他怎么会在这个东盟峰会呢见到世界最有钱、世界最强？真的，卢森堡是世界最有钱的卢森堡啊，而且谈了不少的生意。然后啊，世界第二有钱新加坡见了新加坡的那个总理，然后泰国的那个华人首相佩通坦，他姓的女儿呢佩通坦，然后那个越南总理。啊，那个这个是东帝汶啊，然后安华叫东帝汶呢加入东盟，东帝汶还没有加入东盟啊，然后of course 见了那个老挝的领袖了啊，所以你看一口气见了多少？1、2、3、4、5、6、7、8、9啊，好像还有第十啊。OK，你看啊，2天里面跟你搞顶这么多个啊，是不是？所以这个东盟峰会啊。所以有东盟与印度的那个峰会，所以我们有看到那个雷兰达摩蒂呢也在。你看啊，这个东盟跟印度的领袖呢都在呢，新加坡的总理啊，这个我们东南亚的总理都在。OK，所以这次东盟峰会落幕呢，然后呢，下一任呢就是马来西亚，马来西亚就是下一任的东南亚轮值主席啊，马来西亚就是主席马来西亚瓦西啊，跟你讲啊，所以之前有人讲一句笑话啊。这句话蛮双一下哈，马来西亚换了六个首相了，知道吗？啊，假如这六个首相呢，你还是赚不到钱呢，啊，你怪首相啊？首相都换了六个，你整天讲这个首相啊，又叫人打针，这个又是叫人家讲马来话啊，这个又就整天吃钱，这个又整天种族极端啊，这个整天就那个女婿很厉害，六个首相。你都赚不到钱，那是首相的问题还是你的问题？啊，这个是一个双明经典留言呐、啊，是不是？所以接下来呢，要记得马来西亚是东南亚的那个主席国家，东盟主席国啊，就是我们瓦西啊。所以这几年呢，你讲你赚不到钱呢，啊，真的是自己的问题啊，商机无限大，知道吗？啊，然后啊，这次开会有 statement 的，那、啊、也是由安华发出那个 statement 的。啊，干嘛跟中国呢解决了什么南海冲突啊？啊，所以那个国门不要乱讲话啊！跟你讲啊，马来西亚跟中国已经解决了哈，啊，然后跟欧美已经解决了哈，
没有打仗的话，美国跟中国没有在南海打仗的话，跟你讲那是安华讲一句话没有打的，OK，所以最重要的，你看安华见到了这个卢森堡的副首相，跟卢森堡谈生意卢森堡是真正最新的数据，卢森堡比新加坡更有钱了大概是这样子了卢森堡真的很有钱，然后见了这个越南的然后呢见了这个泰国的，你看见这么多都是然后跟那个东道主呢，这个老挝的领袖呢会谈这个是最后一个见面了，就是你看见了这样多谈了这样多生意，然后安华谈见了这个欧盟哦，欧盟理事会主席哦因为马来西亚跟欧盟的有很多东西没有去谈嘛所以呢现在呢会跟欧盟呢重启呢自贸协定的谈判，就是马来西亚跟欧盟呢会重新的谈这个，因为欧盟是比较麻烦的，你东西要进欧盟呢，它很多很多规则的，很难的，因为他们欧盟的国家全部合作在一起呢他们这样子，所以当时欧盟呢现在对马来西亚的印象蛮好哦。这个手握下去呢，几百亿、几千亿的商机所以你不要再怪首相换了6个首相你还赚不到钱现在安华跟这个欧盟一握手呢，去欧洲有生意做，知道吗？是不是？你看安华跟这么多握手去老挝啦，有生意做啦去泰国啦，有生意做啦越南啦，有生意做啦卢森堡啦当然都有生意做啦，是不是？然后呢，跟布林肯嘛，跟布林肯也谈了那个加强这个跟美国的关系因为美国呢，最近我们知道投资很多很多那些美国的投资比较实际的美国是很实际，因为美国人不擅长扯大炮虽然也很厉害扯大炮吧但是美国呢，它兑现这个投资承诺呢美国是蛮好的，但是有没有谈那些货币的东西不知道见了布林肯。当然，布林肯也差不多要下台了啦，剩下最后几个月了，是不是？你们觉得布林肯会不会下台？然后见了呢，加拿大的这个总理这个马来西亚跟加拿大呢其实是关系很好的，因为都是来自英国的嘛然后加拿大呢也是很华人的国家嘛，加拿大你们去到温哥华就整个都是华人的城市来的它名字就叫温哥华了多伦多呢，多伦多也很多华人一下的，OK。其实还有华人呢，住在那个魁北克的住在蒙特利尔、魁北克这样子的。所以安华向特鲁多提出要求呢，要跟希望加拿大呢让马来西亚人免签如果加拿大可以给马来西亚免签呢，这个就是安华呢在任内呢最大的功劳因为你一个国家强不强呢，就看强国呢，世界之大国呢给不给你免签嘛。加拿大还真的是世界第二大的国家，俄罗斯最大。能不能给你免签呢？如果真的拿到加拿大的免签呢，简直是不可思议真的可以免签的话，我看也要安排一下买机票呢，去加拿大走一下，因为你现在去加拿大要申请签证有点麻烦是不是？然后呢，能不能够拿到美国的免签呢？安华有没有这样的想法呢？这个美国的免签呢？哇，这个真的是，假如马来西亚拿到美国免签的话呢，马来西亚真的就是世界顶级强国是被承认的那个强国还是不是？马来西亚已经跟中国免签了嘛，是不是？然后呢，又见了呢新加坡总理当然之前见过了然后再来就是那个东帝汶这安华呢要拉东帝汶呢进东协了，因为东帝汶只是观察。我怕他还没有正式进入东协，所以这一次马来西亚做主席的时候呢，可能会完成呢，把东帝汶呢拉进去东盟里面了所以这个就是安华呢这一次呢就大唱丰收硕果累累的这个整个代表团，所以呢刚才就看到有人留言，政府有做东西的，政府真的有做东西的，是不是？你看安华带去的两个重要人物呢？巫统嘛，巫统老二嘛，然后这个未来首相呢，登古扎夫嘛，就你问我下一个首相呢？OK，当然这个穆罕默哈桑最好不要做首相阿曼扎希比较最好不要做首相我会选呢登古扎夫，登古扎夫更加正常一点
比安华还是有一点那些古古怪怪的故事那个之前的没办法，他是老马的大弟子有留下有一点老马的 DNA 在他身上的，就没有办法登高加速呢，就是真正最适合的人选。你看这次做成这么多生意呢，都是登高加速嘛，所以你看不同呢，就是会做生意的所以马来西亚就是这样子，那个国政就是会做生意的。你看国政会开大学，那个大学还赚很多钱国政里面那个华人党还会懂得开大学，那个大学还赚很多钱赚到被追税国政一路来呢是很厉害做生意的很懂得做生意，很懂得生意头脑的但是呢，国政缺乏监督嘛没有人监督一下呢，你看就给他老婆买这样多哈马斯去到中国整条街跟他买下来然后有没有把那个蒙古女人炸掉不知道那个就那个接下来会有那个接下来会知道真相是不是但是呢，国政缺乏监督嘛所以现在我们可以看见呢，西蒙呢可以很有效的监督国政嘛而在安华呢，就是整个西蒙呢可以监督国政呢，在国政很懂得做生意的时候呢，避免呢国政去滥存嘛，这个才是呢，马来西亚最需要的嘛。好像至于那个国门呢，国门那些就无话可说咯。这样子去得罪中国你知道中国跟回教国家关系多好吗？整个那个杜拜什么公司建的？杜拜全部中国公司建的吗？阿拉伯不要讲这么多了当时塔利班谁来支持塔利班谁来给钱塔利班中国吗？现在他还在那边讲中国的军舰来马来西亚，国门还在那边自己骂自己的老板真的是surprise 了吗？我真的是没有想到呢，那个伊朗国门呢会去骂中国的而在中国支持回教支持最多的，真的，你看国门那里有眼光这样子要去得罪中国好像那时候老马上台得罪朝鲜、得罪美国。那得罪澳洲、得罪新加坡、得罪印度也竟然得罪巴基斯坦，然后又得罪中国给老马上台跟你讲了，损老马上台真的是我们全国人民最大的灾难，知道吗？所以马来西亚呢，拜托不要再损了这种呢不太正常的首相这种很有问题的首相这种古古怪怪的首相所以导致马来西亚这么多年呢，一个这么好的地方呢。搞到这样子嘛，是不是？所以我们需要呢正常的首相。那现在安华算是历届首相当中的之前老马之前的我们不讲，OK，那个老马之后呢，这么多个首相呢，他是最好最正常的一个嘛。所以下一个呢，好像希望是登高加索这样子呢，更加正常的。我们需要更多呢像样的首相，不要整天种族宗教宗教种族种族宗教是不是？好了，各位观众朋友，所以看见呢。这个安华呢，真的是很勤劳我们的这个团结政府真的是很努力的在为马来西亚招商是吧？所以大家有什么想法呢？欢迎留言讨论，也请大家记得订阅我们频道，我们下回见。